多謝你用 Betty 嚟對呢個家庭蒙上主嘅恩由，求主你賜福 Betty 身心靈都健壯，帶俾家庭沒有喜樂同埋平安。我呢個時候求上主你降福俾 Betty， 願佢能夠常存住喜樂嘅心，一祝福每一個家人都係健康快樂，接受耶穌基督嘅求，阿門。哇，好靚啊你 ，Felix。慈悲嘅上主，求你降福俾 Felix。让佢身心都健壮，在家庭的生活上边，由家长的照顾保守，让佢平安健康、快乐生活。又使得整个家庭在 Felix 的同在的时候都满有喜乐。但耶稣基督回头，阿门。Felix， 全能的上帝降福给你，知道你的身心灵在上主的恩典当中，求上帝的爱临到你，使你同埋你的家人平安快乐。又愿全能的上帝圣子圣灵降福给你。重新再，再见。